经常咳嗽太难受，4款食物能帮你止咳化痰，多吃点吧。初春是流感的高发时期，一旦患上了流感，会一直咳嗽不止，痰液会直接刺激呼吸道黏膜，甚至会导致肺部的感染。这类人群除了去医院检查肺部之外，也可以选择几款食物来止咳化痰。哪些食物能够止咳化痰？1. 柚子。柚子具有健脾健胃、清肠润肺以及化痰的功效，不仅能够提高食欲，防止出现消化不良，同时也能够保护肺部，具有理气散结的功效，防止因为咳嗽不止而引发的肺部疾病。在柚子里面含有大量的营养物质，能够加快伤口愈合的速度。在春天坚持吃100克的柚子，能够降火，缓解口腔溃疡。2. 罗汉果。罗汉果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在医学上又被称为神仙果，药用价值很高，具有止咳化痰以及润肺去火的效果，同时也能够消除咽喉肿痛以及缓解支气管炎。对于经常咳嗽并且肺部有痰的人群来说，可以选择罗汉果泡水，不仅仅能够止咳化痰，同时也能够消肿消炎，让肺部变得更加舒适。3. 胖大海。胖大海具有润肺止咳以及降火的功效，经常性的咳嗽和嗓子干可以选择胖大海泡水喝，只要经常性的喝就能够止咳化痰，同时也能够预防感冒，让肺部变得更加舒服。4. 枇杷。枇杷具有止咳的功效，是所有食物里面止咳效果最好。枇杷的叶子以及果实都具有止咳化痰以及润肺清热的功效，同时也能够解渴，保护好胃部。每天坚持吃2颗枇杷果，就能够防止肺病止咳化痰。如果没有买到枇杷果的话，也可以选择枇杷的叶子来代替，具有保护肺部健康的功效。对于经常性的流鼻血以及胃部疼痛的人群来说，可以选择枇杷叶泡水喝，能够缓解胃部疼痛以及止血。温馨提示：以上4款食物都具有止咳化痰的功效，另外一定要注意身体的保暖，要远离有害的气体。一直咳嗽不止，或者痰液里面带有血丝时，应该及时去医院做肺部检查，以免耽误最佳的治疗时间。春季本来天气就比较干燥，一定要多喝水，多吃新鲜的蔬菜和水果，避免吃辛辣刺激性的食物，尽量戒掉烟。不能有太多的心理负担，保持积极乐观的心态，要适当的锻炼身体，少吃一些甜食，不然会加剧咳嗽。